好，大家好，这个台湾之光好有三个哈，这是Andy 自己认为的。第一个就是大家耳熟能详的这个王建民，那第二个呢就是由严凯泰先生啊，严董事长他所创立的 Luxgen 台湾自主品牌啊，那第三个是什么？你知道吗？好，我们现在讲一下防盗仪哦。这部这个 Luxgen SUV 电动车哦，它有一个非常特殊的装置叫智慧防盗座椅哦。那这个智慧防盗座椅它是干什么用呢？就是说这个当你下车使用遥控器上锁之后呢，它的椅子呢它就会就自动往前挪，那包含椅背从画面上可以看到，它整个就全部往前移。那这个当然就是说如果有小偷他使用不正当的方式来入侵你的车爱车的时候呢，他的椅子就不会往后挪。那这样的方式也就是说除非你用拖车啦，如果说小偷用拖车的方式把整部车拖走，那当然就没话讲。可是这样的方式呢，我觉得这个应该是有蛮有效果的，可以让这个小偷就算开了车门他也没有办法把这部车开走。好，那另外还有一个比较特殊的功能，就是说算非常豪华的功能哈。从画面上也可以看到，就是椅子的左边呢，它除了有这个八项电动座椅以外呢，还有这个记忆记忆有两组。那另外特别要讲的就是它有一个按摩的功能哈，在这个上面可以看到它有个加跟减的符号，它就是按摩的力道的大小调整。然后再来就是最右边看到可以看到一个旋钮，它的旋钮就是你可以选择说是不是要让你的椅子有通风的效果。好，其实要我从口袋里掏出钱去买这部 Luxgen 电动车我觉得真的不是一件非常难的事情。不过最让我犹豫的地方应该是说当我买了这部电动车之后呢，是不是有很多的地方可以充电那充电的方便性，这都让我是买这部电动车考虑的因素之一这当然需要这个政府提供非常完整的一套这个配套措施才有办法让消费者充满了这个信心把钱掏出来去买这部电动车，然后才能借此达到这个节能环保的效果。长远来看基本上 Andy 认为这个纯电动车才是真的王道目前现在市面上所有这些油电混合车，基本上我觉得应该都是属于过渡性的产品。那所以我真的很佩服这个严凯泰严董事长，他的眼光看得这么远。